各位好朋友，欢迎来到纵评五四三直播平台。我们继续来跟大家分享谈天说地第34个单元，汝阴侯木屑的日光宝盒的第三段28星宿的圆盘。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圆盘长得什么样子啊？各位看到了，这是当时呢出土的这个圆盘，它其实两个盘子啊，一个上盘一个下盘，但是呢这个上盘稍微小一点，下盘稍微大一点，然后呢考古学家呢，他把它复原啊，复原成这个其实是一个星盘图，在星盘的最外围就是28个星宿。那这个盘到底做什么用呢？这个盘呢，根据或是考古学家的一个研究啦，天文学家的一个研究，他认为这个盘呢，它是用来观测，太阳、月亮，还有金木水火土呢，在28宿的位置，的一个图。那为什么叫宿呢？28宿，这个宿呢，其实是我们住宿的宿哈，跟住宿的宿是同一个字，不过它是念成破音字，念成宿，28宿。28宿的意思就是宿的，意思是日月所居之地啊，也就是说，月亮、太阳还有这个5个行星啊居住的地方叫宿，所以呢，这个28宿星盘其实标注，因为在地球上啊，在地球上我们可以看到的这个，看到这个移动的就是月亮，还有5大行星，还有这个太阳啊，这是太。地球上的人类啊，在远古时代里头，他们发现了，这7个星体会移动。但这7个星体里头怎么标示在天文上呢？他们发现，在远远的天边里面有28个星群。这28个星群里头，它在不同的季节呢，它都会有在同样的一个位置。所以呢，他们就把这个太阳，行经的位置啊，就是太阳的居所、月亮的居所，这个5颗行星的居所。所以他们就把它叫宿，所以28星宿的意思呢，就是28个星座。那这28星座为什么叫宿呢？就是因为呢，它是太阳、月亮，还有这5大行星呢，观察他们居住的地方，也就是他发现这5大行星呢，还有这个太阳、月亮啊，它在不同的季节，它居住在不同的星群中间。那透过这样的观察呢，他们可以了解到行星运行、还有气候以及节气的关系。所以我们再看下一张图，这张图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这就是被俗称为日光宝盒的这样一张图。那这个日光宝盒呢，这个是星图，在下一页，日光宝盒的一个这个星座啊，就是这个是一个底盘，这个是底盘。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月光这个28星宿，把它放上去呢，它做了一个就是28宿圆盘的一个想象的用法。我们再看下一张图，在这张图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在黄道面、赤道还有黄道面、地轴是倾斜、倾斜3.5度的这样一个倾斜的角度。那在富阳就在地球表面上、它就这样一个支架，它就支撑了这个圆盘。然后这个圆盘呢，它是指向北部的天极，然后这个角度呢，刚好是纬度，刚好这个斜角刚好是32.9度，而32.9度呢，刚好就是富阳县的富阳市的纬度，也就是说、这个28宿圆盘呢，只有在纬度32.9度的时候才可以观测，在别的地方观测就不准了啊，就不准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天文学家呢把这个28宿圆盘呢复原之后呢它的一个用法，它基本上来讲就是要了解赤道面以及黄道面的一个斜角的关系了，斜角关系。所以这是28宿圆盘的一个想象的一个用法。那在28宿圆盘里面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28宿怎么找出。天上的星星那么多了，古代的中国人呢，怎么找出这28宿的星座呢？也就是说，他们在天球上发现，跟地球的黄道还有天赤道附近里头有28颗明亮的行星，明亮的恒星，那就28个星座。那28个星座呢，我们过去中国古代叫星官，一个星座就一个星官。那28个星座是古代天文学里面呢，标示天文赤道的非常重要的组成的部分。那每一宿呢，
都是用一颗恒星来作为天文的坐标。那这个秀呢，它可以计算了太阳，计算了月亮，还有计算了五大行星，还有彗星呢等等天体运动的运行位置，那也可以作为观测其他恒星的基础。那个秀呢，刚给各位讲，秀的意思呢是住宿啊，住宿，等旅居的处所啊，就是等于是啊，这个太阳啦、月亮啦，哈啊，它每天都要绕着地球转嘛。那到了然后它有的呢，月亮呢绕着地球转一圈呢，就是一个月嘛，一个月。所以是二十八宿，刚好月亮转一圈，刚好二十八宿，就是月亮每一天呢，它都住在不同的位置。那绕完二十八天的二十八周之后呢，就月亮就变成一个月。所以二十八宿，有人说啊，这二十八宿是最早的用法是观测月亮。啊，因为月亮绕着地球转一圈呢、啊，我们刚好是一个月嘛，刚一个月。那也就是说，月亮每一天呢、啊，它住的星宿都不大一样。当它在每一个星宿都住完之后呢，刚好是一个月。所以呢，是二十八星宿。为什么用二十八不用二十九呢？啊，就是因为月亮转绕着地球转了、啊、转一圈呢、啊，正好是二十八天，二十八天。啊，当然并不是很完整的二十八天啊。也就是说，它这个二十八宿刚开始的目的呢、啊，可能是记录月亮进行的路线，但是后来他们又把这个作为记录了五大行星这个运行的路线，又把它作为记录太阳运行的一个路线，运行路线，所以呢他们就想到说利用二十八颗行星来作为天文上的一个星座的坐标体系，也就是二十八星宿是什么？是中国的立体空间的一个星象的一个坐标体系啊，它了解了月亮、太阳还有五大行星运行的一个规律。那这个二十八宿的一个二十八宿的记载呢，最早是建在《周礼》。我们刚给各位知道了，《周礼》就是周公旦的一个记录嘛。那《周礼》呢，它里面有出现了二十有八星。也就是说，最早呢，记录二十八星宿的二十八星呢，是记录在这个《周礼》里面。那比较详细的记录呢，是建在《吕氏春秋》。那《吕氏春秋》，那其实呢，在出土比较早古老的这个战国时期呢，有一个叫曾侯乙墓。那曾侯乙墓呢，是在湖北省的随县出土的。那曾侯乙墓里面呢，它就有一个二十八星宿的漆器的一个箱盖图。这个呢，曾侯乙墓大概是战国时代的。那这个汝阴侯墓呢，出土的这个二十八星宿的图呢，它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它基本上来讲，它把北天极附近的星星呢重新做规划，规划成太微、紫微，还有这个天星四有三环，又分为四组。为什么分四组呢？它最主要是因为《易经》里面呢讲所谓的四象啦。四宫啦、四季啦相配合，所以这二十八宿就跟易经呢，就跟相配合，也就是它分成四象，分成四象。那在古代的中国啊，日月还有这个天体的运行呢，以及五大行星的运行呢，还有二十八星宿的相对位置呢，它常常被看成某种预兆，某种预兆。例如《史记》里面记载，在《天官书》里面记载。说汉之星，就汉朝兴起的时候呢，五星聚于东井，东井是二十八宿的一个星座的名字啦。也就是说在史记里的天官呢，天官书里面呢记载，就是汉朝星有征兆，有什么征兆？因为五星就金木水火土五星聚于东井，聚集在东边的一个东井相聚在一起。那另外呢，他说在大家都知道这刘邦呢，曾经被围在平城被围困嘛，被围困。那根据史官的记载说，那一天呢、啊，月晕身蔽七重，也就是月亮的这个光芒啊，月亮光芒啊，被身蔽星所笼罩，所以他们就推测了这个刘邦呢在平城遇难啊，遇难。所以呢，又例如说他们发现水星啊，水星。它在五行的水星呢，如果在东井的时候，水星呢进行到东井的时候，就会发生水灾，就会发生水灾。所以呢，辰星所东井是水灾的预兆，也就是古代中国了，它把这个五大行星呢运行在二十八星宿的不同的位置呢，把它认为是一个征兆。
是什么征兆呢？是人世之间有重大变革的这个预兆，重大变革的预兆。但是由于我们地轴运转运动的关系，还有岁差的关系啊，我们现在在天上看到的28星宿，已经不是汉朝西汉初年看到的28星宿。也就是说星宿呢，这是大的运动啊，它虽然运动非常缓慢，但是还是会运动。所以呢，古代的中国的天文学啊，跟这个28星宿可以说是密切的配合。但是由于它用来作为人世之间的预测了，使得演变出非常明显的神格，还有呢，这个样貌，反而是用在占卜跟算命。所以呢，一开始的时候跟大家讲的易学、其实是跟古代天文学有关的，只不过是我们把这个五星，还有这个月亮、太阳运行在28星宿的这个观察，反映出它的各种征兆。那最后呢，我们就变成说强调这种征兆。那28星宿呢，就是相对来讲，就在不同位置上有不同的吉凶了，不同的吉凶，所以呢，就变成说易学呢，就脱离了天文学，那变成了周期性的战术。所以我们可以来看到这样的一个图，这是我们28星宿的一个用法。接着我们跟大家分享六壬四盘。那六壬四盘呢，我们可以看到这六壬四盘的复原图啊，六壬四盘复原图。那六壬四盘呢，也是两个盘子。不过呢，它一个盘子是正方形的，四方形的。在上面的圆盘呢，它是圆形的。为什么呢？因为中国人相信呢，天圆地方啊，天圆地方，所以六壬四盘呢，跟28星宿的星盘呢就不大一样。那六壬四盘呢，六壬四盘做什么用呢？六壬呢是，据说是以前呢宫廷宫廷时代的战术的一种，它跟这个太乙啊跟遁甲合称三式，也就是在古代宫廷常用的这个占卜的这样的一个技术呢，有三种方法，第一种就是所谓六壬，那第二种就是所谓的太乙，第三就是遁甲，我们现在讲奇门遁甲哈，这是称为三式。那为什么壬呢？因为壬就是水嘛，因为壬是中国人相信呢，这个地球上啊是水是第一元素的，水是第一元素。所以呢，水是第一元素。那水是万物之源啊，水是万物之源。所以呢，基本上呢来讲，所以它叫六壬啊，六壬。那六壬呢被认为三世之所。那六壬呢，一般在河图洛书里面呢，我们在前面不知道第几次曾经讲到过易经里面呢，他曾经讲说，就天一生水，地六成之啊。天地生水，地六成之，在讲河图的时候，我们曾经跟大家分享到这个河图的一个用法。那河图里面，天地生水，地六成之，也就是说天地里面最重要的第一个物质是水。那天地生水，地六成，因为它是所以叫六壬啊的原因呢，这第一个呢，就是《易经系辞》里面对河图的描述了。所以为什么叫六壬呢？就是因为《易经》呢对河图的描述，所以天地生水，地六成之。所以就把壬呢，就是我们讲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啊，壬癸。那壬癸都是属水，都属水，不过水不大一样。这壬水呢被认为是阳水啊，癸水呢被认为是阴水。那这个阳水当然是比较重要，所以六壬就用六壬来作为命名，这是第一种说法，就是河图里面讲天一生水，地六成之嘛啊，所以这个六壬的用法就是因为它是讲水。那第二种说法就是在易经里面呢，六十甲子当中啊，壬有六个啊，壬有六个，所以呢，壬申、壬午、壬辰、壬寅、壬子，还有壬戌，因为壬呢，就是六十甲子当中啊，属于壬的有六个，有六年，所以就称为六壬。那这六壬呢，用十二辰来作为分野啊，十二辰来作为分野，所以地支就十二时辰，十二个时辰。那天盘呢，是随时在运转，但是呢，地盘这就不变。所以这个六壬的用法就是上面的圆盘是可以转动的，下面这个地盘呢是不能转动的啊，不能转动。那这样子就形成一个推算的一个格局呢，推算的格局。用六壬的推算，听说是很困难，因为推算的方法我们已经不知道它究竟怎么推算了。但根据历史的史记，根据史书上的记载呢，当时皇宫当中从周朝呢一直到两汉时期呢，一直到这个东晋啊，一直到西晋，或者是到南北朝时代，宫廷当中的战术呢，占卜呢，就是用六壬来推算，用六壬来推算。那这个六壬呢，用六壬来推算，
《左传》里面记载了一个故事呢，记载一个故事，说楚王问鼎，楚王问鼎，就是说在就是据说这六壬四板是周公旦啊，这个周公旦所发明的占卜方式呢，《左传》记载一个楚子问鼎，就是楚庄王了、啊、那在这个故事呢，司马迁在写这个《史记》楚世家的时候，详细的引用。楚王问鼎，楚王问鼎呢，就是写在这个楚世家里面，就楚庄王了、啊，就是春秋五霸之一的楚庄王。楚庄王呢，想要知道，想要认为自己可以取代周天子啊，代之了、啊，所以他就成兵了啊，成兵在这个周朝的边界，周朝边界。啊、哦，所以呢，他这是这样写的：说楚子华入魂之戎，遂至于洛，官兵于周江。定王使王孙满绕楚子，楚子问鼎之大小轻重焉。也就是楚庄王呢，他打败了一个国家叫入魂，打败这个国家之后，然后把这个军队呢，就开到了楚国的边界楚江。在开到了周王室的这个边界，就洛阳附近，洛阳附近。然后呢，周定王呢觉得、这是大事不妙，所以就派了一个他的大臣叫王孙满。王孙满其实是一个神童的啊，神童。派了王孙满去慰劳楚庄王，慰劳楚庄王。那楚庄王就问这个王孙满。说这个听说周朝定鼎，这个鼎的大小还有轻重，那需要多少人才能够拖得回来？也就是他想要行他这个鼎，听说是夏禹铸所铸嘛，铸了九个鼎，这个九个鼎后来被周文王所继承了啊，说这个九个鼎呢、到底重量到底多大？那需要多少人来拖？各位知道鼎的故事很多啦，例如说。这个秦国的秦武王啊，是举鼎而亡嘛，秦武王是个大力士啊，大力士他就想去举这个鼎看看，但举起来没有举起来，但是自己却死掉了，这是举鼎而亡的故事。那在楚庄王呢，也想要知道鼎的大小，那就问王孙满说，这个鼎到底多大多小多大，那需要几个人抬啊，我要出多少兵马才能抬啊？那这个是王孙满跟他讲啊，王孙满跟楚庄王讲，他说：“在德不在鼎啊，这为政之道是在德不在鼎。”他说：“啊，习下之方有德也，远方图物，共金九木，铸鼎物象，百物而为之备，使民之神兼，故民入川泽山林，不饮不坐，吃离王两，莫能逢之，又能协于上下，以成天修，皆有分得鼎千余商，在世六百。”商纣暴虐，典轻于周，得之修名虽小，众也；其间回昏乱，虽大，轻也。天作明德，有所敌止。成王定鼎于夹入，卜四三十，卜年七百。天所命也，周德虽衰，天命未改，鼎之轻重未可问也。意思是什么呢？意思说王孙满跟他讲啊，这个鼎啊是夏禹所铸造的鼎。那夏禹所铸造鼎的时候呢，当时呢，他把全国各地的山川形势，还有各地的吃里王两，还有都画在这个鼎的身上。鼎的身上，这个鼎呢啊是有鼎呢啊，它是呢只有有德者能继承。所以到了夏桀的时候，因为夏桀昏庸无道，所以这个鼎呢就被商汤所拿去了。那商汤呢传了六百年之后呢，商纣暴虐，所以鼎呢就传到了周朝。那鼎呢？这个他说鼎啊，这件事情鼎其实是小事，最重要的是你的德性明不明。他说了，在周朝周成王的时候，周成王说定鼎于洛邑，就是洛阳，就周成王定鼎嘛，就定鼎于洛阳。当时呢，周公旦这个卜卦的时候，他卜了一个说卜四三十，卜年七百，也就卜出来结果是周王室呢要传三十个君王。他的年代呢要传世七百，我们在周朝王室有八百年嘛、哦、所以传世非常久。那、周朝王室呢总共传了三十二世，所以呢卜四三十，卜年七百，天所命也。他说现在周朝虽然 衰败了，但是呢距离但是呢天命未改，也就天命仍然在周了，所以你还是不要问鼎的大小啊，这就是说
在德不在典，在德不在典啊，这是楚庄王的一个故事啊。这王孙满就跟他这样讲。那王孙满提到这个卜筮三十，卜年七百，怎么卜？有一说了，周公旦呢就是用这六壬四盘所占的卜，所占的卜。但是究竟怎么占呢？不知道，因为六壬四盘的占卜的方式呢，已经失传了，已经失传了。我们只知道这是根据这个一些古书上啊，他们做一个六壬四盘的复原图。我们看六壬四盘的正面啊，那六壬四盘的正面，那六壬四盘的一个正面呢，它是一个四方形，中间是个圆盘，中间是北斗七星啊，北斗七星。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是它的正面，我们来看它的反面啊，六壬四盘的北面。北面里面呢，就是所谓的这个甲子啊，就是我们讲天干地支啊，天干地支的一个划分的方法。所以六壬四盘呢，可以说是堪舆的罗盘，也就是在我们现在看到一些这个风水师啊，常常带的罗盘啊，六壬四盘其实也是一种罗盘的，只不过说六壬四盘呢，这种罗盘是流传在宫廷当中啊，流传在宫廷。那我们现在民间看的这个罗盘呢，是流传在民间当中，所以都是堪舆当中的不同的器物。但是六壬四盘呢，在上面我们叫天盘，在下面叫地盘啊。那天盘是圆形啊，圆形。那根据呢这个汝阴侯墓出土的这个六壬四盘呢，它的天盘呢，直径有 9.5 公分，那厚度呢只有 0.15 公分，所以非常薄，非常薄。那地盘呢在下面。地盘是一个正方形，它的边长是13.5公分，那厚度有1.3公分。在天盘中间呢，有一个北斗七星，那旁边呢刻了十二个月，还有24、28星宿，也就在天盘的边缘地带呢，刻了十二个月，然后十二个月一次，还有28星宿。那地盘的中间呢，这个放了天盘稍微凸起啊，那另外有三层文字，那外层呢是28星宿。那每一宿有七个，每一边呢有七宿，中间呢是十二地支，每一边有三个。那内层是天干，每一边有两个啊，就是说它这个六壬四盘呢、啊，根据这个汝阴侯墓出土的，他们把它复原了，他发现它有三层，它有三层。那最外面的那一层是28星宿，那中间那一层是十二地支，那最里面那一层呢是天干啊，是天干。然后在四个角落里面呢，它有四角。包括了天巨乙土豆树人日己鬼月戌，也就是他刻了这几个字。那这个呢，所以呢，有人推测这是用来占星占天之用，那也有人说这是医学上使用，也就有人生病了啊，用这个来看他到底是什么病啊，到底是什么病。那也有一些学者呢说，它里面的天门呢，代表出门啊，如果要出去的话就看天门，要进来的就看地门。那人门呢代表生，鬼门呢代表死，也就是说卜到鬼门了、啊，必死无疑啊！在六壬神定经这本书里面呢，有记载，就是说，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六壬四盘，四的意思是转动，是可以转动的意思，这是四盘的四呢，这中文的《说文解字》的意思，这个四什么就可以转动的意思。所以六壬四盘呢，就是古代宫廷所使用的一个罗盘啊，宫廷所使用的罗盘。那这个宫廷所使用的罗盘呢，那据说《世说新语》曾经记载一个故事，三国时代的故事哈。他说东汉的经学家叫郑玄啊，郑玄我们刚刚之前提过，他写了很多的一个关于易经的书，还有这个马融啊，他们都懂得战力，都懂得战力。那马融呢，但是呢，这两个人呢却是世仇啊，两个非常有名的星象家啊，但都是世仇。那郑玄呢，很怕马融啊，害他，很怕马融有一天要把他杀掉。所以有一天呢，他知道了马融要用这个六壬四盘来占卦，用六壬四盘占卦，所以呢，这个郑玄就想了一个方法，所以他就故意坐在这个桥下面，坐在桥下面，然后穿着木屐，把这个木屐呢放在水里面，那马融呢就用这个六壬四盘呢就占了一个卦。占了一个卦，得到这个卦叫土水，土叫土下水上啊聚木，啊，它这个卦象叫做土下水上啊聚木这个卦象，所以呢，马融就说看了这个卦象非常开心，他说啊，郑玄已经死掉，既然已经死掉，就不要再追杀他了。所以马融本来要追杀这个郑玄的，但是郑玄呢，就是
在桥下面啊，坐在桥下面穿着木屐啊，穿着木屐，然后木屐放在水里面。那马龙站的卦呢，得出了这个土下水上的巨木，为什么呢？就是这个呢，象征了棺材之象，据说是象征棺材呢埋在土里面，埋在土里面。那土里面呢，旁边有很多水围绕着它，所以呢，脚就抵着棺木，所以呢，他就说这个是一个意思是郑玄已经死掉了，郑玄已经死掉了。那这个故事也不知道是真是假啊，反正《说文解字》记载这个故事，就说这郑玄这个马龙就是用六壬四盘补了一个卦，补卦的补的结果就说这个郑玄已经死了，所以他就懒得再追杀他了，所以郑玄就因此逃过一劫啊，逃过一劫。所以这个也是蛮有趣的故事。所以六壬四盘现在已经没有人知道怎么用，但是我们可以知道它的功能呢，可能跟现在罗盘大同小异啊，大同小异。只不过是六壬四盘是放在宫廷里面使用，皇宫在用，占卜用，这个罗盘是民间在用，民间在用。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去来跟大家分享最后一段的龟表啊。那龟表到底是做什么用的啊？我们再休息一下去来跟大家分享。汉墓呢，汝阴侯墓出土的最后一件的天文仪器龟表，谢谢大家。